大家好，我是林哥，这个就是我们中了七年的冲楼，前几个把秘密走了，今天我要挖哈子，看个头大不大。哇，这个还是大的啦！哦，加了个冲刺啊，这个。我今年这个一亩地要卖七八十、一百万。往年子那就是。现在种的好的嘛，卖到20万一亩。小麦卖到20万，现在差不多。现在夸得不轻啊，产量低，主要时间太长了。我这个时间长起来皮了，至少都要长六七年。看吧，这个哪一个还是在哪？这个长了，哦，烂了，哎呀，背着烂尾巴把呀掰断了。那个放在哪？看、这个，像这种它越到后面年程越长，它长得越快，越长越大，越长越大。这几天就挖了这么多，打一堆，然后这还有三口袋。原先这个比较贵啊，原先在前头几年听说一亩地要卖100万，就是干地啊在1200块一公斤左右，但这两年降价太厉害了，降了2/3差不多，哦都不止吧，都不止2/3，现在可能400-500、300多块钱一公斤吧。哎，朋友们，猜下子看我这一堆卖到好钱噻？哦，这个大。